哎呦，加点核桃，弄一个大炮，这就是你的优点。嘿，给他们加点核桃啊，怀有这应季的核桃必须得趁着新鲜吃啊。今儿聊一话题啊，特别逗。大家好，我这个给媳妇儿啊加点这个核桃仁儿，让他好好吃。这想的那个、啊、加一个优点，我可不是这意思啊。就是。今天我们两口子啊探讨一话题啊，我们今天说完之后呢，那个屏幕前的夫妻你们也可以双方说一下啊，今天是什么主题呢？两口子互相说一下对方的优点。我俩刚跟着吃核桃吃着吃着说乐了，就说找不着身上优点了。那个时间长了都找不着身上的优点，全是缺点。不是，是你先说我身上，还是我先说你身上的优点吗？我说你身上优点啊？我说你的优点。不是你那意思太少了是吗？就赶紧说完得了呗。啊，你可想好了？你可想好了啊？啊，实话实说。啊，我跟他说，我说当时说完了，他对他要他说今天第一个环节说今天说这个，找夫妻身上优点啊，然后他说然后咱俩再找个缺点。我说，那个夫妻双方找缺点是下集的事儿啊。嗯啊，要不那就是打起来。但是我是这样啊，先说优点。刚开始我说让他先说缺点，说完缺点不行不行不行。我说要不然你得把那个离婚协议书拟定好了，俩人说着说着打起来了，离婚了。下面开始啊，先由吕大公主说拽哥身上的优点啊，然后我再说你身上怎么样？还是我先说你？我先说你吧。那你先说我。但是要不然我不忍心了。那个高大帅气威猛，这是吧？这都跟这儿摆着呢。高大帅气威猛，那是没错的，是吧？还有不谦虚，还有就是你这拽哥是真的啊，贴心，孝顺啊，这孝顺啥的这个东西，不是你能往细的说点吗？就这说太多了，就像你说话太啰嗦，是吧？我说的都是那什么。哦不是，那你等于是被我的那个美貌所迷惑。我为色所迷，确实是为情所困，为色所迷。我让他把我迷惑住了，然后刚才就跟我说两样，长得高帅，我说没了，干活没了。这还给他就是说点。如果说再过十年，有可能这就不嫁了，没有。两口子那意思，时间长了，这就丑不嫁了。本来嘛，我就觉得就是，然后其实这事还很多，要不然为什么说呢？我们坐在这儿，你要这一说吧，等我把手机那个关上关机，咱们好好说说这事儿。我告诉你说吧，这个夫妻之间吧，我觉得还有什么就是啊，真的是有时候在一起聊聊天，勇于发现一下对方身上的优点是挺好的，因为时间长都皮了，真是。你要细想啊。对，但是记住了，先说优点啊。我不是瞎说。缺点你下集再说啊，我们这个下集再说。还有体贴。您别到时候优点跟缺点一块儿说啊，容易打起来。看啊，就是其实假如说，包括我公公也这样说，所以说很多东西是上行下效啊。就是跟我婆婆要在一起包核桃，都这不用不用包好了。这别人家老爷们儿都给自己家媳妇闹 啊，是我感觉是80%都是这样。80%。所以说，我管说100%。反正我公公跟我婆婆这样，他这样弄，他也给我这样弄，所以我这些我还没觉得什么，也不是，好像我看身边人好多也不是，还有媳妇给老公包的。所以说，比较那我心里听还挺暖，比较知冷知热，知道疼我，因为我妈都说他。行，说知道疼我。比刚开始没录之前啊，说的好听点儿。刚开始没录之前就俩样，什么都没有。一高一帅就俩字儿，我都懵了。我说然后还有吧，比如吃东西吧，我爱吃的东西，他也爱吃的东西，他永远就吃一点点，都紧着我吃。所以导致了把我喂肥了。对，他的胖绝对跟拽哥有直接的责任。绝对有。你比如我现在本身我就是那什么呢？他非给我买核桃吃，是不是？这不让我喝油吗？秋天吃点鲜核桃问题不大。他说你就这一个劲儿，你不吃那个。对。然后你说不好听的，他生俩孩子的时候，那阵成捧着吃，我给他弄。成捧着吃。别说优点呢。啊，说吧。要不待会儿又想不起来了。还有啥？拽哥好干净，干净利落。你看，
爱早起，爱早起这个吧，就是刚才我说我爱早起，他说爱早起这是老头子，那绝对不是说这个优点，我说我不承认，这是勤快的体现的一方面。我现在要说下一个，就是说说这个优点，不是说因为你爱早起，是爱早起，就是比如说，这么多年我们家俩孩子上学、放学，我这样说吧。俩孩子加起来我可能超过接送都可能俩孩子加起来可能都不超过十多次十回也就那样也就那样都是他就是极特殊的情况都是因为他有事儿、然后我才去干这个事儿而且我每次都是一般上穿着大睡衣大睡衣去了蒙松睡衣的就是给孩子叨叨然后就去这个还有啥呀没了没了，跟刚开始差不多，其实知道吗？我是生逼着让他给我说出来的。我说你好好想想，啊，咱俩一块生活22年了，好好想想，告诉我就是高和帅，没别的。那我说你身上吧，行，是吧？等那个下期咱们说那互相那个双方那个缺点的时候，你如果你能想起我的优点，你再弥补；如果没打起来的前提下，行吗？下面我说一下大公主的身上的优点啊。第一啊，善良，啊，善良。为什么说是善良呢？就是在大街上，或者说看电视、电影，他经常会看到一种场景，他就变累了。啊，曾经我的父亲、母亲就是干农活的时候，手上啊，他那个农民嘛，干活嘛，裂口子。我不知道你们父母有没有干过那个力气活。我父亲裂着口子那手他就拿过来以后他一看他就掉眼泪了巴巴巴掉眼泪第二次赶紧给我父亲买的那种是吧治手裂那种膏油啊什么的然后给抹好了、现在我也老给买现在也给买就是说他心地善良啊首先说对父母对任何一种场景他看到他就能打通了自己的心内心那我觉得都是每个正常人都应该的那不是善良是人世间啊有善良有恶毒是吧有普通的人就也不善良也没有恶毒是吧也无所谓是吧但是说善良的人呢居多是吧两种善良然后第二呢就刚才我说的是吧跟我父亲说父亲母亲想着这个孝顺啊挺孝顺的啊最起码我想到的时候他就能想到啊买衣服呀给我母亲买袜子呀内衣呀内裤啊这当儿子有时候想不到他就都能做到过年过节啊拿东西啊什么的是吧有时候我你怎么说的我这些优点我没有什么感觉不这就是优点这个中华民族里边这传统里边它就占这两点就非常重要我一点都不开心呢这点优点我觉得这都很正常然后漂亮有些人呢说他丑啊什么这样胖啊但是在我心里面呢我就不以为然因为他就从我年轻我们俩19岁到现在是吧别说了啊一直的在我心里边呢现在胖是富态美年轻呢是小姑娘那种美是不一样啊经历过的人没准是吧有这感触没有经历过的我觉得就是上来一看怎么样说丑什么的我不认可啊我一直觉得我媳妇长得在芸芸众生当中吧不敢说是万里挑一也是千里挑一非常的漂亮然后第四点爱干净这方面比我还强点呢你想想是吧不管是品味啊还是爱干净啊穿衣的风格呀、啊、他这比较爱干净然后第五点啊、你比我谦虚你比我就是低调是吧或者说节俭节省啊这个是我对你的五大的那什么优点你看这就是在单位当领导当惯了一二三四五不是像我这说话就没水准高帅不是这是我发自内心的啊就是说身上的优点是吧这五点呢我觉得每一个人那个不管是男人女人具备了我觉得是吧都是让对方是一种认可的是吧这期打不起来啊但是刚开始没录之前啊我俩开始打起来他说让我起草离婚协议书去啊！下一期等着听那什么呀啊，双方的缺点啊，不
是就优点说出来了，还有缺点呢，是不是啊？不是，我还有优点呢。啊？嗯，我那你补充一下。我温柔善良，这对。温柔善良是就一起的了就。那个。哎，你可不不不。我集智慧与美貌于一身。刚才那个漂亮已经说了，不是你刚才说那温柔，我就给你掐了啊！没有温柔那俩字儿啊。不是，不是。干嘛？就咱俩时候不挺温柔？咱俩时候你也差意思，哎，你别说了。不是，那你啥意思？我给你表演一下温柔。不，那个什么，下期啊，咱们表演一下。他绝对不温柔。咱们下期看着我们夫妻拽个女大公主，互说一下双方的缺点啊。温柔。拜拜了，拜拜。我温柔。